如果我偷偷牵起你的手，拉着你右右左左一起走，在转身呈现完美的笑容，你是否会感觉心动？如果我踮起双脚踩着头，还请你轻轻吻我的额头，这画面太让人脸红，心扑通扑通，伴随着音乐的节奏在跳动。前提是要加班的没学习加这种话我喜欢在冰上那种感觉好像自己变成了风飞翔的人既然那么喜欢滑冰既然那么喜欢滑冰相信我接着我努力看